自己正常行驶，对方酒驾撞了我们的车，交警还判定对方全责，可对方因酒驾被拘，导致保险公司拒赔，该怎么拿到赔偿？别急，下面教你高招，别想着自己先垫付修车费，拿着一堆证据找对方要钱，这麻烦可大了。对方什么时候能处理这事，有没有钱赔，是不是耍赖的人，你都不清楚。一旦有纠纷，起诉耗时又耗力。正确做法是利用自己保险的代位追偿，也就是让自己的保险公司先出钱修车，之后保险公司会动用专业资源与对方交涉，你只要打2个电话就能坐等搞定。要是保险公司推脱，马上拨打12378投诉，赶紧收藏，以备不时之需。